盐巴暂时缺货，中国大陆各地超市因为日本福岛开始排放处理后的核废水，跟风南韩出现抢购食盐。我们有库存吗？都缺货了，哪来的库存？从24号下午开始，我们就发现不少的微信聊天群民众在讨论要不要囤积食用盐。那么实际登上了电商平台，发现的确不少的食用盐都呈现补货中的情况。不过，中国大陆官方声明，他们的食盐87%是井盐，3%是湖盐，都不受日本影响，只有10%是海盐。全力以赴保障市场供应，请社会各界理性消费，不要盲目抢购。这个是日本原装进口的，对吧？酒水饮料都被突袭检查，但是北京对日本的禁令只针对海产，目前在餐厅市场都已经看不到来自日本的海鲜。好明顯，最近係啲客人就少咗食嗰啲刺身啦。其實我哋一路都開始揾緊其他地方嘅食材去取代日本嘅海產嘅。影響比較大的呢，屬於日本的料理餐飲業會比較大，那比較是屬於高端的，打着日本食材的一些旗號。目前市場流通的一些海鮮類的一些產品，主要是來自於大連跟青島。中国大陆的日本料理店因应官方政策都得换掉日本食材，所谓的日本料理只剩下采用日本做法。 TVBS 谢谢其陈玉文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